好，动物的分布与组成呢，如果以整个世界来看的话，那我们可以分成这几个6大区啦，6大区：旧北区、伊索比亚区、东洋区、澳大利亚区、新北区、新热带区。那这些分布呢，大家其实是不需要太仔细的了解啦。然后其中你们比较需要知道的就是那个澳大利亚区，因为澳大利亚区呢，它在古时候，大陆开始分裂、开始移动的时候他们最早飘出来，所以他们跟其他的地方的物种是没有在交换的，所以就会形成一些比较特殊的有袋类，比较原始的一些的动物生物分布在澳大利亚区的这个地方。那其他的地方的物种因为都有陆地连接，所以他们物种彼此之间的基因交换会比较显著一些啦所以他们呢基因会有一些共同性。好，所以这张图其实你们只要呢能够了解澳大利亚区的有袋类，是比较特殊的演化之外，其实就 OK 了。那接着我们要来仔细的介绍一些不同的分区它的动物分布与组成。那动物的分布基本上是受到植物的生产者的一个直接的影响，比如说低纬的森林低纬的森林代表性就像热带雨林。植物的特性，低纬的森林地区，我们要了解动物的分布，就要先看低纬的地区它的植物有什么样的特性呢？低纬森林地区的植物特性是森林茂密，所以地面很多阻隔，所以就是说树木太多了啦，所以动物要在森林的底部奔跑是比较有困难的。好，所以地面有很多障碍物，这里的指的障碍物是说那些树木太茂密这样子那因为森林非常茂密，所以植物的嫩叶或者是果实经常会成为动物的主食来源。所以根据这样的状况动物的特性就会发展出树栖的生物为主，攀爬力强，然后呢听觉也叫视觉为佳。为什么听觉叫视觉为佳？是因为森林太密了嘛，障碍物太多所以你听觉再你的这个视觉再好，你的视觉再好看没多远就全部被树木挡住了，所以用看的这个没有用所以要感觉到危险就是用听的因为你的植物非常的茂密敌人穿越植物的时候总是会发出一些稀稀疏疏的声音嘛所以呢听觉反而比较重要，听觉才是能够保命的一个关键。那这里呢也有特别提到攀爬力强，他们因为要依赖呢树上的叶果来维生或者是逃跑的时候，所以攀爬能力非常重要。那所以这些动物他们跑到地面上，它的地面的奔跑速度呢其实就没有很强。好，那中高纬的森林地区呢，动物它会有很不一样。你看这里低纬的森林一个样子，中高纬森林的动物会有另外一个样子中高纬的森林因为温度比较低，所以动物它会有冬眠或者是季节性迁徙的一个状况，它要躲到比较温暖的地区，或者是干脆呢就是夏天的时候多储存一些脂肪，然后冬天呢就躲起来睡觉，减少活动，然后借此来度过冬天。好，所以呢这个生物的生长呢这个就跟低纬的森林，虽然大家都是森林但是就会有不太一样。好，植物的特性的部分因为中高纬的森林呢没有那么密，没有像热带雨林那么密，所以地表会有一些草类可以生长。然后动物的部分呢，因为林木比较稀疏了，所以地栖的生物就比较多像是有蹄类、鹿羊这一类的，或者是兔类，或者是像是这个松鼠、啮齿类的，它会比较多一些。好，那这个就跟它的植物分布是有比较密切的关系，所以中高纬森林的地栖生物，它们的奔跑能力就会比较好一些，攀爬能力就会比较弱。好，因为这个它们生活的地方树木比较少，绝大部分是平坦的草原，那草类呢比较不会构成生物移动的障碍。好，所以这个中高纬的森林地区的动物奔跑能力就会比低纬的森林地区的动物来的好一些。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其他地区的像是莽原区的动物。